头里，头里不舒服啊，我还是看到那个，马斯克的那个火箭，马斯克的那火箭，现在这个火箭是在人家的挂历上面啊，被人家注上了挂历，挂历的，在那火箭的前面有些高楼。从高楼的里边露出来，几个火箭啊，这个就是明显是，电脑合成的啊，电脑合成的啊，感觉很有，很高科技的感觉啊，跟人的感觉啊，但是啊，真正明白这个道理的人呢，看着不寒而栗啊，你放在火箭放在那边。他如果一旦要发射出去的话，那么进入了，火星人，火星人就来报复，报复的时候以什么样的方式还不知道，往往是，以前发生过的用那个飓风啊，非典引起的飓风啊，旋转摧毁了，一路都摧毁啊，如果在那个大城市这么高楼的话，如果，这个挺危险的啊，挺危险的。反正那城市也危险，农村也危险，反正有人在那地方不危险。没人在不是不危险啊，只是人不在那边啊，感受不到而已啊。所以这个火箭呢，研制火箭，像殖民那个火星呢，最后的结果同那个造原子弹最后上了自己一样啊。但这句话人家听不懂啊。这句话人家听不懂，以为原子弹扔给别人，人家受伤自己没事啊。这里边要澄清的是，1945年8月6号和8月9号向美国、向日本投了原子弹，8月17号放射性污染飘到中国，接下来10年当中，中国死去的人口比日本还多，而这些死去的人的灵魂就附在美国人身上。1955年开始，美国就出现了大肚子病了，全国范围之内。每个州统计下来，没差异的统计下来都有大肚子病，这个就是死去的中国人的灵魂附在他身上，因为那颗原子弹是在长期爆炸以后，飘到中国的，那颗原子弹的名字叫胖子，所以啊，这个胖子，这个外星附在美国人身上就成了胖子了啊，这个是不是美国人自己炸的自己啊？很显而易见的道理嘛，懂因果的人。这个就知道干了什么坏事，最后都会报应到自己身上。那些像要殖民火星、移民火星的，最后也是会遭受同等的报复啊。所以还是尽快让大家认知到这个事情啊，早点收手啊，不用再干了啊。好，知道了啊，再见啊。